在处理钢管拼接的精细操作时，常规的切割方式往往难以确保尺寸的精准吻合，更难以满足特定角度的切割要求。为解决这一难题，我们可采取如下创新方法：先寻觅一根闲置的角钢，将其精准截断为若干等长的段落，随后将2根截断后的角钢巧妙焊接，从而塑造出一根规整的方形钢材。接下来，利用量角器在这方形钢材上细致勾勒，精准标定出45度的斜边轮廓。随后，细心裁去多余部分，使钢材边缘呈现完美的45度斜角。而后，在方钢的另一端中心位置，精心绘制一条辅助延长线，以此线为基准，在中心点处进行钻孔作业，并安装上配套的螺丝作为稳固的固定装置。至此，一款专为相同口径钢管设计的45度斜边辅助装置便大功告成。无论后续如何摆放待切割的原钢，借助此装置，均能轻松实现精准无误的45度角切割，极大提升了工作效率与切割精度。